死者名叫墨菲，死前失踪。男人把墨菲摔在了床上，压在身下。墨菲失踪那天，也就是3月17日，你在哪里？我跟我老婆在看戏，哎，你可以去问我老婆。石桥下，你发现了另一具尸骨。 盘子是相同的，处理尸骨的手法也是相同的，所以可以判断凶手是同一个人。查到凶手剃度的方法了吗？还没有，他骨头上这些齿痕真的非常诡异。受害者身份呢？还在查，我们只知道她是女性，20多岁，死亡时间应该是在1年左右。查一下警局失踪人口记录。好的。这次的衣服也是红色吗？ 对，的确有调查表明，女性受害者穿红色衣服的比例比较高。为什么呢？红色会引起别人的注意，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就是，可以引发男人的性欲。就一个颜色，不至于吧？当然至于了。曾经有人做过实验，好吗？红色，凡是运动员穿上，都会引起他的生理机能和荷尔蒙水平。难道会变娘吗？会变得有攻击性。其实性欲和攻击性是一回事儿。 这不是我说的，这是弗洛伊德说的。注意一下啊，这次尸体的处理方法没有上次娴熟。这一次的凶手可能是个初犯，你看每一个结构，好像都下了很多刀，费时很久。还有一种可能，就是他对死者非常的重。我们错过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，坛子。 凶手在处理掉尸体上的脂肪之后呢，把骨头放进醋里面泡着，泡一段时间之后，它就变软了，然后一用力就可以放进坛子里面。不是，我是说，他为什么要把尸体放进坛子里呢，而不是旅行箱里？这样不是更容易携带吗？除非有一点就是，坛子对于凶手而言比旅行箱更容易拿到手。 眼熟吗？眼熟，以前我有个一模一样的。承认了。承认什么？我们在案发现场发现这个坛子是你的吧？像这种坛子，在我们那儿随处可见。这个你看看。 这算是物归原主吗？那个女孩死了，这个定情信物当然是归你了。警官，你可以随便打听，我们俩确实没什么。他来我都化验学画画，我们就是师徒关系。你就这样为人师表了？是，他勾引我，但是我忍住了。
在最后一刻，我作为丈夫，我克制住了自己的欲望。我对天发誓，你喊什么？对天发誓！叫华龙出来吃饭。 炸一下是 OK 的，但是你不能比对方还暴躁啊！吃饭吧，，我可以回家吃。你还要在这里待一段时间，我们有证据。麦西，你阳痿。这他妈算什么证据？阿信，你阳痿。没有啊，这是一个正常男人的反应。你刚才那个答复，正好告诉我，你心里已经默认了。我说过了，我跟他没什么。撕开了，又不用，这是为什么？你不行了。根本不是我撕开的，我不想跟他有什么。不是你不想。 是你不行，那个小女生想征服他的老师，但是你又视而不见。他还以为自己长得不够漂亮，他给自己最后一个机会，就去偷了你的画。果然你去了，他真没有想到，原来不是他不行，是你不行。他就开始笑了，而他的嘲笑却激怒了你。 你一怒之下杀了他，我真不行，可以了吗？但我没有杀人，我只是去拿回我的画。我告诉你，你来选，要么我把你那些通奸的证据公诸于世，要么你就乖乖的待在这里，坦白从宽。你抓不到我的证据的。 告诉你啊，我当警察几十年，你这样的人我见多了。表面上长得风流倜傥，在我眼里你就像塞猪的马桶。你这种案子已经不多了，洗干净屁股坐牢吧。好吧，人是我杀的。看到差距了吗？你是说我和你的吗？ 我长时间失眠，后来发展成了梦游。一个星期以前，就是下雨那天，我发现醒来，自己在桥上。麦西的梦游症是3年前开始接受治疗的，可是要知道，梦游症是从小才能得的病。3年前，在麦森身上发生了什么让他无法接受的事情？这个我查了一下。 3年前有一个叫赵芊芊的女孩，她也失踪了，而且她也曾在麦西的画廊里学过画。我们查过所有失踪的案子了，没有找到这个。因为这个案子之后被撤销了，系统更新之后就查不到了。我也查的是3年前的档案备份。可是为什么被撤销了？因为赵芊芊被找到了，她在报案后的第4天给她的家人发了信息，也发了照片，所以她的家人就撤案了。 那现在在什么地方？他现在还活着，至少是在网上。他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更新照片，透露他自己在哪里。照片的这个光不太对啊。 我们为什么要来这种地方？我们现在唯一能确定的线索就是，杀死墨菲的人，同时也杀死了一个叫幻玉的姑娘。幻玉就是我们发现的第2个死者。这里就是幻玉生前工作的地方。帅哥，我们聊聊吧。
我吗？对啊，就是你啊。叫什么名字啊？做什么工作的？啊，您好，我是。喂，你不想跟他们做朋友，怎么套得出来信息呢？行吧。有空吗？有啊。走。走吧。那先去啊。嗯。喂。好。查到麦西的医疗记录，的确接受过梦游症治疗。你们昨晚去酒吧，查到什么了吗？本来我对麦西的怀疑已经减少了一些啊，可是昨天晚上去酒吧的时候碰到了一个舞女，她说麦西和幻玉认识，而且麦西曾经为幻玉画过一幅画，这个女孩在她闺蜜面前无数遍的炫耀，想必他们两个肯定有问题。那一年前幻玉失踪的时候，警方就应该排查到麦西了。当时她有一个非常坚定的不在场的理由，就是他当时和他老婆在韩国旅行，这一点酒店也可以证明。那现在你是更加怀疑麦西，还是相反？如果那天他梦游从这个桥上摔了下去，而且又是这个时间的话，我相信桥上一定有目击证人。跟你打听一下，您是不是经常在这钓鱼的？对啊，我经常在这里钓鱼。你看大哥，我钓鱼你也要管的。我听附近的鱼友们说呀，你每天早上都在这个地方钓鱼。对，24号早上5点，这里有什么动静吗？24号5、6点桥上。那天下着雨，这里有人跳河吗？哦，你这样一说，我想起来了。那天呢，我在这里钓鱼，那边桥上那边附近砰一下，然后一个男人呢从桥上跳了下，我以为他想自杀，我刚想去救他呢，他在水里面扑腾了几下，这就游上来了一个。是他吗？对，就是他。是凶手，你们有什么证据？现在还不便退路。你们在这里是找不到证据的，这里每天人来人往的，谁会在这里杀人？赵芊芊，还记得她吗？我想去厕所。经历了，莫非和幻玉尸骨上的咬痕，会不会是老鼠造成的？从咬痕的深度和长度看，动物的体型应该更大一些。
老鼠啃咬尸体，至少是一大群啊。别说画廊里没有老鼠，还养了很多猫啊。那个画家不像是爱猫的人。赵芊芊的手机一直都有人帮她续费，但是她的微博又是移动信号登录的，没有固定 IP。唯一可以确定的是，她是在这个小镇登录的。那个画廊里除了有几部恐怖的画之外，没有任何线索了。现在能撬开她嘴的人，也只有赵芊芊了。赵芊芊的失踪案在这个小镇还挺受关注的，很多人去她的微博下面留言。但是最值得关注的是，有人提到她曾经怀过孕。你还记得是谁陪她来的吗？哦，我记起来了，她身边还有一个男的，这个女的和那个男的还吵了一架。是她吗？这时间这么久了，我也记不清。你总是习惯把书过往上挑，这样并不美观啊。嗯，说说孩子吧。赵芊芊是怀了我的孩子。为什么不早说呢？还在这里装神弄鬼。我不说是因为……因为你没法舔着脸说。那个女的缠着我，用死来逼我离婚，而我又不能离婚，因为我得靠我媳妇养活。如果有你说的这么简单。很复杂吗？我也以为很复杂，但是我错了。你只不过是一个常见的小三逼着上位的男人，想要杀人灭口。没那么简单。我的确一开始是想毁掉孩子。借的，但是我真的没想杀他。后来，我又开着车回到了那个地方，想接他去医院。可是当我回到那个地方，他已经不见了。一开始我还以为他被别人救了，但是自此之后他就失去了联系。过了很长一段时间，我收到他的信息，他说我杀了他，他要报复，他要化成厉鬼来报复我。你相信厉鬼报仇吗？我找人找了个懂电脑的人，定位了赵芊芊的手机位置，结果发现就在画室里以前他坐的地方。手机呢？毁了，包括 SIM 卡都被我烧了。但是后来那个号码还是给我发信息，从那个时候我就开始失眠了，后来发展成了梦游。
和你是什么时候认识的？很长一段时间，我必须每天喝醉才能睡着。欢愉，自然是在酒吧里认识的。我在他那儿住了几个月，有他在的时候，就不会有什么恐怖的事情发生。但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后来他也失踪了。那你老婆知道你和别的女人的事吗？我怎么知道？我们一直分居。这三年来，你有没有见过赵芊芊？你觉得她还活着？也不是没有这种可能。她一定是死了。那个石桥就是我们经常约会的地方。我不止一次在石桥上醒来。赵芊芊，她要掐死我，她变成了厉鬼，她肯定不会放过我。你以为你们可以抓到凶手？你们面对的根本就不是人。晚饭已经做好了，快去洗手吧。我说